来看一个中年男人下班后是如何寻找快乐的。拿个盘给我来，来2个抹布，来3个肠，3串鸡皮，来吧，这个，再来个牛肉串吧。好了，可以了。啊，给我算多少钱？34哈。还有猪肝吗？猪肝要在这儿就行。要不这给我来点猪皮。啊，在这儿就行。啊，15块钱。好的，走了哈。啊。得抓紧走，兄弟们，我看着要下。累了一天了，就等在一块儿喝气儿，兄弟们。来个抹布。好长。拉糊的不难，别玩猪皮，3碰头碰上猪皮，啊，这个到位。别个抹布啊，甜食的挺好吃。喝去。吃串不吃串，香味少一半。再倒点兄弟们。这个又喝上了。不喝点睡觉睡不着。吃的那么简单，就这2个菜。咱说实话，挣的钱不容易，得生活着点花。这出趟门给洗澡人了，回了家。3伏天，兄弟们哪有不热的？其实说实话，兄弟们，小时候我还觉不着热。以前在平房顶上睡个觉挺舒服，也没空调那时候。但是现在你没空调，咱没法过了。喝去。喝去来。来。啊，猪皮。腻吗？不腻不腻。你先吃着吧，我给你弄面条去。行。今天这个面条老香了。人生不过3万天，活好一天是一天。该吃吃，该喝喝，遇事别往心里搁。我们男人咽下的一口一口的是酒吗？不是酒，我们男人咽下的是一件件、一桩桩不开心的事情，让不愉快的事情见鬼去吧。